进去 shopping mall 里面，我们看里面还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可以给大家走走的。Let's go！ 今天因为是大节日吧，所以他们有些地方是蛮多人的，还要排队，真的很多人。大家可以看看内部吧 ，KLCC 的内部。KLCC 内部，除了 KLCC，OK， 最顶楼是 Science Petona， 其实他要给钱的，现在我就不带你们走了，然后就带你们那些地方是不需要给钱的，你们可以随意走走先。现在我们在上楼。因为这一层大多数都是购物的，我们就上到顶楼吧。因为这里除了顶楼之外，下面的全部都是比较是购物的地方。你讲特别的话，也没有讲非常的特别，所以我们就上去一次性就上去最顶楼吧。来，我带你们看有什么特别的。因为电梯其实都是有的，你不用担心他们是你突然钱不够了怎么办？都可以取钱的。3楼，来去上。还有就是它还有这个马来西亚的其中一个戏院叫 TGV 的。如果你们觉得想要懂马来西亚的戏院是怎么样的，觉得好奇觉得想看套戏，你们就过来这个戏院吧。这个是在3楼的这个 TGV KLCC。顶楼就是皮诺库尼亚，它是在4楼的一个书店。这 KLCC 比较特别，它总共是高了2层啊，然后它就很大的。来，我带你们看看。走其中这个区域就是小说跟漫画，小说跟漫画应该是年轻人比较喜欢的一个什么一个景点。假如你们喜欢看漫画，你们可以过来这个 Kinokuniya 漫画部门看有什么漫画你们想买的。假如你们喜欢翻书的乐趣，这里有各种各样不同类型的漫画，都是蛮新的，都是最比较 update 的漫画，它不是旧那种漫画书。大家看一下漫画，如果大家喜欢漫画，可以来Kinokuniya 这个部门的漫画书店找。可能你们要收集一些漫画，在你们之前你们是找不到的，可能你们可以来这里找。类型太多了，我讲不完，我也给你看不完，大概给你们看一部分的。那全部都是儿童书店。那边还有。这是 comic 的，太多人了，今天平常来不多人了，比较少的。这是英文的 comic， 刚才那个是日本漫画。全部英文版的。这里应该还有更多的，如果没有记错，这里更经典，这个是日文版的，很多以前的都有，在这里都能找得到。如果没有错，可能你们是收集漫画的漫画迷，都可以来这里看看。太多了，太
太多了，太多了。连龙珠都有啊，龙珠这些应该是日文版哦，日文版的它的日文字应该是日文版啊，这个是应该是也是日文版嘛，对更多，日文字，我没有办法看你们了。可是你们要收集漫画的，这里应该有可能帮你们收集到整套的。你们真的一定要过来这里看看，太多了，种类太多了，而且他们规模太大了。模型啊，太多了，种类太多了，各种不同的模型都可以来这里看了，太多模型了。这个都是比较特别的，跟模型是纸质模型，是本地的店的外观的模型。我们要买一些旅游的手信来这里。这里它是有第二层的，我还是要上去第二层看一看先。我们上第二层看一看，看第二层是什么东西。这是 Kinokuniya 的第二层，我们来看看它到底是什么来的，有什么东西在上面。那它有个小咖啡，所以你可以在这里吃一下蛋糕。OK， 上层的都是英文书比较多。3层都不小，也是蛮大的。可是大多数它是英文的，英文书籍。如果你看你们有兴趣，也是可以来这里。大了 ，OK， 我们要出去了，太多了，介绍不完了。就今天就讲那么多，先在这里。然后如果你们要看的话，你们可以直接过来。这个书店叫 Kinokuniya。